甘愿沦陷，却逃不出升天。沿途不转写，不准磨灭。蔚蓝的从前，回头已被覆,覆,覆盖大雪，爱怎么溶解？ 完了，我又跑调了。我今天在公园里见了一男的，绝了，简直就是第一眼男神。口说无凭，上图。我没敢拍。当初广播站纳新的时候。 连新一届校草你都敢直接让人家填报名表，<吧>还有你不敢的事儿？哎呦，那简直不在一个级别，好吗？同学们，下周再见。大家中午好，我是主播许倩今天先为大家带来一首刚刚发表的新歌，想想歌这首歌是由乐坛新人林洋演唱的。像星星的眼睛 怎么了？嗯，陶醉在许倩的声音里了。我看你呀，是陶醉在自己的醋坛子里了、嗯。还说没有？你怎么了？听这歌。 继续在飞行，带嗯，多好听的歌呀！我得查一下。哎，你这职业病，你直接发信息问许倩不就得了吗？我不，我已经和他们划清界限了。是一斤哎，果然。他这次怎么又没在自己的主页里面发布预告啊？我心哇，都冲到榜单第二了！ 这次又能让这个林阳一炮而红了，又是你家一金。你说一金到底是个怎么样的人？当初就因为一首歌捧红了许冠春，但是却没有任何人知道他到底是谁。这次又和一个新人歌手合作，太神秘了吧？你说，他会不会是个作者，或者是个语文老师，或者是个变态？你才是变态呢！ 不许侮辱我的偶像啊！我这是表扬他呢，低调到了几乎变态的程度。你见过拿这个词来表扬人的吗？你痒痒了是不是？行了行了行了，别动我，你别动。哎呦，完了完了，你过来。